大家好，今天要介绍是我们的电子报的设定，如何与前端的防护墙去设定搭配 NAT 的方式，那以及寄送的配送的限制数量的部分，那以及当各位的 Mailserver 网域有使用到 DKN 的时候，如何让我们 EDN 的邮件也有做 support 的动作。那第三就是退约信箱的部分，提供使用者退约机制的设定方式。那大家也看到画面上。这是我们的电子报设定的画面。那刚刚第一个提到的就是搭配前端防火墙做 NAT 的方式的话，大家可以看到第一个栏位，我这边所设定的 IP 是19.168.168.100，那基本上这个 IP 是跟我的 Mailserver 的 IP 是做错开的动作，也就是当我在做派送 EDN 的时候，它可以通过这个 IP，然后在你防火墙去设定说，诶，我168.100去做其他 NAT 的动作，那。后续的话，只要这边绑上 IP 之后，那防火墙在 NAT 出去，这样就可以了。那第二个是说，我们的寄送的限制数的话，我们这边是以10分钟为单位，也就是说，我们可以限制说，哎，每10分钟内你可以最多派送几封的 EDM。那主要是避免去说，哎，可能会，因为如果说可能派送太多，可能会对外的网络可能会有拥塞的状况，所以我们才会有这个限制的部分。那后续我们还有提供一个退约连接的方式，就是如果说你的 ET 里面有一个叫做 URL 退约连接，那基本上我们这边会有一个退约连接的 IP 位置或是网域，那使用者只要透过那个 URL 去做点击的动作，它就会将资料回传到我们的 Mailserver 端，那管理者就会知道说，诶，哪位可能收件者他今天可能不再做订阅了，那后续管理者就可以去做处理的动作。那第二个是说，当各位的 Mailserver 有 DKN 设定的时候，如何搭配 EDN 的部分？那第一个也就是我们的社区管这边有的社区防护，第一个是要启动你的 DKN 的验证，启动完成之后呢，透过你的 DKN 的公司邀请栏这边去做设定。那 DKN 值贴在状态这边必须要为绿色打勾的状态，代表说你们的认证机制是有过的。那设定完成之后呢，再回到我们电子报这边去选择你的 DKN 设定。那这边的话，就是选择你刚所设定的网域，然后定好你的前置双人之后，你的 DNSTRD 状态会显示打勾。那后续的话，你的电子报在做派送动作的时候，它就会让我们的 EDN 的信件也会去支援你的 DKN 的部分。第三个推荐的部分，那这边要先跟各位提到，就是说，基本上。除了刚刚提到 URL 去做退订阅的机制之外呢，还有一个叫做退约信箱的部分。那也就是说，当邮件表都会增加一个叫做 list，然后list on super surprise 的一个栏位的部分，然后它会使用一个 mail 的协定去让指向处理取消订阅电报的信箱。那基本上我们这边有提供这个功能，就是我可以让我们的管理者或者是去决定说，哎，我们可以指定一个退约信箱让使用者端去做这个点击做退约电子报的动作。那以最终的使用 Gmail 来说，大家也看到，我以这边为例，以 Gmail 的这个电子报为例的话，它可以在我的这边去看到说，诶，我这边有个取消订阅的连接的部分。那我只要点击它之后，它就会跳出一个取消订阅的部分，然后它会连接到我刚刚可能有一个指定的信箱。那基本上，因为它是在邮件表头去增加这个栏位的部分，那其实收件者端他在做信件读取的时候，并不会出现这段文字。所以说，如果说是收件软体有支援，或者是使用者有看到一般的取消订阅连接按钮，或是取消连接的时候，当点击的时候，他就会发一封邮件发到这个信箱。那这个账号所收到的信件，就是可能收件者端他要去做取消订阅动作的部分。那以 Gmail 为例，其实他可以在检视邮件源代码这边去看到说，我今天的我的那个栏位上呢，我的表头栏位上其实也看到刚刚提到的 list unsupervised 的这个栏位的部分，也就是取消订阅连接的信箱动作。那基本上它就会去连接到我们刚刚 Mailserver 上面所看到的部分，也就是我指定的信箱。那后续呢，使用者一样，也是只要透过这个点击的方式，它就会将传送信件到这个退约信箱的部分。那管理者就知道说，哦，这收件者他不要再去做订阅的动作。